我家己冰箱拍开的时候，哎，惊一条，客甲满，阿嬷的冰箱，阿嬷的冰箱就是一个宇宙的黑洞，就是啥物件放入去，永远袂歹，永远袂出来安尼就对。柑仔店的意思吼，就是讲伊伫社区内底，爱找一个店提供真侪服务啦。同即摆还有一个家族服务，伊开掠人免钱哦，沙龙就是帮你洗头，还有一个药剂师去办公遐食药啊。这柑仔店真好呢，因讲是咱的好厝边的迄个概念，对啊。单段来前甲单段后，before after 有啥物无共款？人上惊过到尾，感觉讲，我阿舅是要创啥？就无聊较早死的哦。哎，伊若有聊的时阵，哇，安尼唔真是好，会健康。有看有保庇，生活介趣味，爱去收看，食老葡萄糖。